顾地发出给给给的笑声，捡起船舱上的超级大货装进网兜。这一只的重量足以让大壮一个人饱餐一顿。而此时的大表哥却露出满脸羡慕的表情。回到岸上已是白天变黑夜，有强迫症的专业钓虾小分队成员一致排列好所有的罗氏虾，这一看确实是专业人士干的专业事，让人挑不出任何毛病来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此结束，关注我，下期视频更精彩。